龙珠大魔12级来了。这一集终于看到了贝吉塔的超3形象，只是丑了点。话接上期，贝吉塔被海怪吞掉。看到这一幕后，悟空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因为他所认识的贝吉塔可不会这么轻易输掉。悟空呼喊着他的名字，满心希望他还活着，可光喊名字也没法让贝吉塔现身呀。结果之前那个海怪又回来了，而且他本来也是要把悟空给吃掉的，不过悟空躲开了，那海怪还是不肯罢休，不停地攻击悟空。悟空的心情那是糟糕透顶了。就在这时，悟空注意到贝吉塔正抓着海怪的触手呢。看到这，悟空可高兴坏了。他说：“我还以为他把你给吃了呢。”贝吉塔生气地回道：“闭上你的嘴，他怎么可能吃得了我？我还没完全适应这副身体呢，所以没法使出全力攻击。”说完，他就直接朝着球神发动攻击了。而球神也做了同样的事儿，又把贝吉塔推回海怪嘴里。不过这一回，贝吉塔变成超级赛亚人形态躲开了，但那海怪哪是轻易认输的种啊！他试图用所有触手去抓住贝吉塔，可贝吉塔速度太快了，轻松躲过那些攻击，然后朝着球神那边去了。球神那也是一刻不停，海怪和球神同时朝着贝吉塔发起攻击，贝吉塔有点招架不住了。最后，海怪还真把贝吉塔给吃掉了。这时候，贝吉塔发动了超2变身，他朝着海怪嘴里就是一顿猛轰，把那海怪的牙齿都给轰碎了，泪都给人家轰出来了。就这么着，贝吉塔轻轻松松的从那儿脱身了。这下海怪也明白过来，要是珍惜自己这条小命，就离这家伙远点，于是啥也没说，悄悄溜走了。这下贝吉塔终于可以把全部精力都放在对付球神身上了。他俩就这么你一下我一下的互相攻击着，球神的攻击打不到贝吉塔，不过变成超2之后，贝吉塔还是更占上风一些，毕竟他的力量和速度都提升了好多倍。可球神也不是轻易认输的人啊。看到这一幕，悟空就说：“贝吉塔这下可是动真格的在战斗了啊！”潘西都完全成他的粉丝了呢。潘西还挺惊讶的，心想他的头发怎么都变成金色的了？难道这家伙也能用魔法不成？另一边呢，第一魔界球神对阵魔人斗殴，可球神搞不明白这到底是在打啥呀？因为他感觉斗殴跳舞多，战斗少，魔人斗殴的不断戏弄球神，可球神一下都没打中，因为他的动作实在是太灵活了，让人捉摸不透。突然之间，斗殴停住了。看到这，艾琳斯、库欧还有球神都挺纳闷的，心说这正打着呢，咋突然停了呀？然后斗殴往地上一坐，说：“我要吃巧克力。”听他这么一说，大家都惊着了。艾琳斯也说：“你别犯傻了，现在正打着这么重要的一场战斗呢，你赶紧把这战斗结束了。你要多少巧克力，我都给你啊！”可魔人斗殴哪听得进去啊，跟个小孩子似的，往地上一躺就开始哭，边哭还边喊：“我不管，我现在就要巧克力，多贵我都要。”不过这也不能怪他，毕竟他就是个孩子嘛。库欧摆出一副大哥的样子，对魔人斗殴说：“你别担心，我这就去给你拿巧克力。”说完，一刻都没耽搁就走了。这时候球神明白了，魔人斗殴现在根本没心思战斗了，于是他立马朝着魔人斗殴发动攻击，把一肚子火都撒在对方身上了。因为刚才魔人斗殴可没少折腾他。另一边呢，贝吉塔在和第2魔界球神打得难解难分。潘西看着就说：“他真能赢吗？”而奈巴心里想着，干脆让这场战斗变得公平点吧。然后他就用自己的那美克星魔法给了球神超强的力量加持。贝吉塔也能感觉到球神变得更厉害了。其他人就问奈巴：“你这是干啥呀？”奈巴就说：“是你们说喜欢战斗的呀，我这么做也是为你们好吗？”有了这力量加持后，第2魔界球神压的贝吉塔有点喘不过气了。本来贝吉塔就不太能控制好自己现在这副身体，球神这力量一增强，就更难对付了。贝吉塔没办法，只好躲到水里去，想避开球神的攻击。结果这下更糟了，球神在水里速度更快了，而且还堵着不让贝吉塔出来。贝吉塔在水里待得越久，麻烦就越大。而另一边，魔人斗殴只顾着逃跑了，球神在后面紧追不舍。听到动静后，哥麻的军队也赶过来了。他们见到这一幕后也挺惊讶的，心说这是谁啊？胆子这么大，竟敢挑战球神呢？球神朝着魔人斗殴蓄力一击，这攻击直接落在地上，威力可大了，连哥麻和迪盖斯都感觉到了震动。哥麻就说：“这是地震了吗？迪盖斯，你出去看看咋回事啊？”结果他俩往外一看，眼睛都瞪大了，居然人敢挑战第1魔界球神呢！球神不停地朝着魔人斗殴发动攻击，可跟之前一样，他的攻击都被魔人斗殴轻松躲开了，也不知道斗殴还能撑多久。就在这时，魔人库欧来了，朝着球神扔巧克力。吃完巧克力之后，魔人斗殴顿时来劲了，开始回击球神。他这一击威力可大了，球神被打得都站不稳了。哥麻不敢相信眼前这一幕是真的，结果他俩往旁边一看，都惊着了，因为他们发现背后搞事儿的竟然是艾琳斯。哥麻心里就想，艾琳斯不是应该在我们队里的吗？怎么反过来对付我们了呀？这时候球神也明白过来了，要是不全力以赴，自己就得输了呀。于是使出浑身解数，朝着魔人斗殴发动攻击。魔人斗殴也同样回击着，可魔人斗殴的动作根本没法预判呀，他攻击前都不带前摇的，所以球神的攻击一下都打不到他，反倒是魔人斗殴的攻击每次都能击中。最后魔人斗殴使出全力，发出了超强一击，就这么把第1魔界球神给打败了。其他人都惊呆了，不知道这到底是咋回事。直到球神自己承认说放弃了，艾琳斯和库欧都挺高兴的。艾琳斯本来都没想到能赢呢，魔人斗殴还跳起了胜利之舞。结果这时候球神拦住他说：“恭喜你啊，
你这场比赛是赢了，不过接下来你还得通过最终测试呢。要是通过了，那龙珠就是你的了。魔人斗殴都懵了，心说这最终测试是啥意思啊？球神跟魔人斗殴说，在你面前的屏幕上会出现一些数字，你得算出它们的总和。刚开始的时候出现的数字都挺简单的，像1、4、8之类的，可慢慢的数字越来越大，而且增加的速度特别快，都快看不清楚了。就爱丽丝都紧张的冒汗。这些数字可不是小数目呀，都是几十万、几十万地往上加呢。等数字消失后，球神就问魔人斗殴，快说说总和是多少啊？这么大数字，我拿计算器都算不出来啊！魔人斗殴也挺懵的，根本不知道这是啥意思，毕竟到这会儿他都还没搞明白游戏规则呢。这时候爱丽丝在后面说，这根本就是作弊啊，他打赢了你，你就得把龙珠给他，你现在这么做就是在作弊啊，我都回答不出来这个问题了。可球神压根就不理会，又接着问魔人斗殴总和是多少。魔人斗殴估计连总和是啥意思都不知道呢。不过每次遇到这种情况，魔人酷殴总能想出办法来。他慢悠悠地说，慢的除了魔人斗殴别人都听不见。魔人斗殴听完数字后就重复了一遍，然后球神就说，这就是正确答案呀。看到这一幕，爱丽丝都惊着了，这是在开玩笑呢吧？我都不知道答案是啥呀。球神把龙珠给了魔人斗殴，魔人斗殴又把龙珠给了塞爱丽丝。魔人酷殴还挺得意的说，我干得挺不错吧？结果爱丽丝就说，你干了啥呀？你就光在那站着看了呀？其实爱丽丝都不知道，刚才告诉魔人斗殴答案的就是魔人酷殴自己啊。不过魔人斗殴倒也不介意，还笑着说，你说的对，现在我可太喜欢这家伙了，之前我说的那些坏话我都收回，现在他可是我最喜欢的角色了。另一边哥玛可烦死了，一方面那些有身份地位的人本来就对他不服气，现在自己队里的人还反过来对付他了。不过迪盖斯就说，别担心，他这么做其实是在帮我们呢，那些有身份地位的人以后就不会来招惹咱们了呀。可哥玛根本就不信，他说不管花多大代价都不能让悟空他们拿到第二魔龙珠。接着我们看到第二魔界球神正压着贝吉塔打呢，贝吉塔的攻击对球神一点作用都没有，反倒是球神的攻击对贝吉塔来说特别危险。贝吉塔实在撑不住了，一下子就沉到了海底深处。就在大家都以为贝吉塔这回完了的时候，贝吉塔突然睁开眼睛，又发动了超赛变身，这威力可大了，直接把球神给震到老远的地方去了。贝吉塔还在继续提升力量，最后我们这些贝吉塔的粉丝们终于盼到了，他变成了超级赛亚人3呀。不过这个超3怎么看起来这么像野兽悟饭呢？悟空看到就特别惊讶，贝吉塔啥时候学会的呀？怎么都不告诉我呢？布玛就说他自己一个人训练好久了呢，现在球神都快看不到他的人影了，因为贝吉塔现在速度太快了，而且啊，为了表示对对手的尊重，贝吉塔现在都不用手了，把双手一交叉，光用脚来战斗了。不过光用脚对付球神可不够呀，于是贝吉塔又用上了手指攻击。一番交手后，贝吉塔朝着球神踢了一脚，这一脚威力可大了，直接把大海都给劈成2半了。接着贝吉塔又用了加利克炮，球神费了好大劲儿去抵挡，虽然勉强挡住了，可就在这瞬间，贝吉塔又朝着他挥出了重重的一拳。这一拳要是贝吉塔没及时收住，没准球神就被打到外太空去了。球神也明白过来了，自己根本就赢不了呀，于是就认输了。大家看到这都挺高兴的，这下轮到贝吉塔接受最终挑战了。要是他赢不了，可就拿不到龙珠了。贝吉塔需要在10秒钟内回答出问题。这问题是这样的，乔尼的妈妈给了他15块饼干，乔尼拿着饼干走在路上，遇到了一个叫林的魔人。乔尼把1/3的饼干吃完了，林就说把剩下饼干的一半给我吧。乔尼就给了他一半，结果那个魔人觉得这样好像显得自己太贪心了，就又还给乔尼2块饼干。后来乔尼又遇到了萨布尔这只狗，给了他1块饼干，结果这时候西罗这只猴子来了，偷走了3块饼干。不过乔尼忍住没发火，还挺友善的，把剩下的饼干都给了伊奇罗这条蛇了，然后就问伊奇罗吃了多少块饼干。这问题刚出来，布玛就把手放在头上说，这下完了，看来是拿不到龙珠了。贝吉塔可不擅长解决这种问题。这时候贝吉塔只剩下5秒钟来回答问题了，时间一点点过去，5、4、3、2，眼瞅着时间就要到了，贝吉塔突然说零，所有人都不知道啥意思啊。球神就让贝吉塔给解释解释，贝吉塔就说，你问的是伊奇罗吃了多少块饼干，伊奇罗是条蛇呀，蛇从来都不吃饼干的，所以答案就是0呀。贝吉塔回答的特别有自信，其他人本来都已经不抱希望了，都想着贝吉塔这是用的啥逻辑啊，结果没想到还真答对了，连贝吉塔自己都挺意外的。最后球神就把龙珠给了贝吉塔，大家可高兴了。球神还跟奈巴道歉呢，说自己没保护好龙珠。奈巴就说，没事儿，你已经尽力战斗了，这才是最重要的呀。海比斯就说，你可真厉害啊，我给你跳个胜利之舞吧。说完就跟个疯子似的跳起舞来了。这时候界王神说，现在我们只需要1颗龙珠了，拿到之后就能轻松把丹迪救出来了。他们本来都要去第1魔界了，结果飞机又出故障了，不过只要潘西在就没啥好担心的，他2分钟就把问题给解决了。然后他们已经出发去第1魔界了。哥玛汀知道后可一点都不高兴，他许愿让他们变成小孩，本来就是想让他们离自己远远的，结果现在倒好，成了他们来第1魔界的理由了。哥玛气得不行。这一集到这儿也就结束了。在这一集中，我们看到了好多精彩内容，最后也证明了魔人斗殴可不是个没用的角色，而且我们也看到了贝吉塔变成超级赛亚人3的样子。虽然我不是特别喜欢这个造型吧。好了，这一集龙珠大魔道这里就结束了，订阅壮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